咱今仔日有2首诗歌，其实真俗，但是这2首诗歌吼，拢爱，我感觉一定爱有一寡节奏，所以若免咱咧唱的时阵啊，你若感觉迄个节奏是爱身躯爱叮当，还是谱爱甲拍落去，拢莫客气，拢唔通客气吼。咱来看这首16首，圣诗16首，咱就对主唱歌。圣诗16首啊，咱当然会当看音乐啦。但是有当时若伫歌词内面有较恶念的吼，你若有现圣经，现圣诗，伊下骹其实有白话字。啊，白话字是安怎好？其实白话字就是敢若甲英文共款，安尼甲你着甲照好起来，安尼就知影迄个音要安怎读啊。吼，试看觅啊，这首歌咱就对主唱歌，快乐吟诗来学乐，唱出疼痛诗歌。学乐主每一声创造，上主奇妙创造，天神日头甲大海，一看所做是好，万物极美丽佮和諧。啊，后壁就是哈利路亚，这就免讲吼，这咱弄一项。我喜欢哈利路亚在一个，OK 好，没关系，那就停在这里。有没有这首歌？我们好轻快。刚才听到什么乐器？唱牙 Q， 它的什么乐器？啊？鼓跟沙铃，对，鼓跟沙铃。然后呢，在那边唱这首的时阵，我还要再看到大家身体的摇摆。兄弟，咱伫台北的诗篇有听，常常会看到。对上主唱歌，对上主跳舞，对上主，咱买当对上主摇摆。咱来吟一遍哦，一再就好。咱就对主唱歌，快乐一起来欢乐，就出好时光，我的主为一心创造，上主奇妙他。一首，咱搁另外一首伫个100，哇，完蛋，我甲你听落来，178吗？178哈，对，谢谢，178。这首圣诗，求主用你圣心来充满我心，来唱。求主用你圣心来充满我心，求主用你圣心来充满我心，在我亲身感受你火热之爱。求主用仁爱充满心内，在我亲身感受你火热的之爱。求主仁爱充满心内。
这首咱嘛捌用过，对不对？是吼，好，咱吟一节就好，来开始今仔日的礼拜。来，求主耶利信息来充满我心，求主耶利信息来充满我心，求主你的信息来充满我心，求主耶利信息来充满我心，让我齐心高声，你会记得主啊，求主敬爱充满心啊，让我齐心高声，你会记得主啊，主有敬爱充满心啦。真好吼，咱拄仔拢有注意到，头前的求主用你圣神来充满我心，这两句爱重复，吼重复转去，啊，再个开始唱歌词。咱今仔日传的信息到这，备办心来开始咱今仔日的礼拜。我要时时学乐耶和华，也学乐伊的话，要常常伫我的嘴。我的心神要因为耶和华来夸口，谦卑的人听见也要欢喜。恁甲我着学乐耶和华最大，三甲尊伊的名最悬，三甲来吟诗。学乐上帝圣诗16首，咱着对主唱歌，请起立。咱着对主
我欢喜三甲自集伫圣殿对主唱歌，快乐吟诗来学乐你，用唱歌宣扬你的大权能，阮心充满平安。要用你甲是阮的主祷文，齐声祈祷讲：阮伫你的礼拜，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食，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赦免辜负阮的人，无抵带阮的日子，就救阮脱离伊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请坐。三甲用启应文40篇，以赛亚6章来应答上帝话。启应文伫圣诗后壁面1071页。我有看到主坐伫宝座，伫真悬的所在。伫伊的周围有西拉兵天使徛伫树后，这声现在，万军的统帅上主，伊的阳光充满全地，门槛因为呼应的声叮当。这时我讲。因为我是嘴唇无清气的人，我的目睭有看到王，万军的统帅上主，有一个西拉弗天使陪我来我遮。将炭有我的嘴唇讲，你的罪过已经除去。我阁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啥人？我就讲，我伫遮，请听我。当心来祈祷。至尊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儿女，用阳光尊贵，互阮做绵羊。因为这个身份，互阮通到你的面前来敬拜，好大对你点因求问，这是何等的恩典甲福气。主啊，当阮搁一遍来到你的面前，恳求你清起阮的心，圣洁阮的灵，通用真实来敬拜你。也恳求你用不败坏的美牛收赐互阮，互阮的灵命日日勇壮，通对属灵的知识加添，互阮来承接你所应允的福气。亲爱的主，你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主，万物拢倚靠伫你的恩典徛起。当阮看见花莲公河乡受灾，甲失去亲人的百姓，只有你完全的听甲恩典，才会当拄起因的忧伤甲惊吓。恳求上主怜悯拯救。医治你的百姓，愿你的平安临到因的家庭，安慰因受惊的心灵。愿主看顾，陪伴因，互因的心伫困境中经历你的同在甲信息。主啊，恳求你加添力量，互救灾的人员。更加有智慧甲能力合作救援，也求你感动众人的彼此扶持，展现听甲互动互助的精神，互因早日重建家园。主爱天父，失落安慰阮的上帝，
你是阮患难中的避难所。阮要将白厅中的兄弟交托伫你的手中，求上主用你大权能的手来医治因，赐予因的身体恢复健康甲平安。伫白厅中，求主用你的听甲恩典赐予因，予因有力量甲愿望赢过一切的软弱，早日得到健康来敬拜你，来荣光你的圣名。亲爱的主，这礼拜是中秋的节日，侪兄弟都返去故乡出外，求主的恩典甲喜乐，每一个家庭有伫亲人的团圆当中，有主你的听甲话语，加做家庭的力量，享受天伦之乐。愿主保守每一个家庭，伫厝外活动、出入交通，拢受上帝的祝福甲平安。亲爱的阿爸爸上帝，阮伫遮敬拜你、学你，要做会领受圣经的话，才做阮生命的快乐甲帮助。恳求圣灵甲阮伫地，互阮有安静的心。拍开阮的耳，通过科目书要互阮上帝话进入阮的心灵上深的所在，加做阮的能力，加做阮的引传，白白互讲的甲听的拢得到利益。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讲读上帝的话，记载伫旧约圣经士师记18章27节到31节，台语汉语日本的旧约圣经282页。18章27节。因带米迦所造的，甲伊所有的祭司到拿耶，看见安然无挂虑的百姓，就用刀杀死因，佮放火烧迄个城，也无人拯救，因为离开西顿真远，因佮无甲别人往来。迄个城伫迄个瓦近伯利合的山谷。但个人搁伫遐起城来徛起，照因祖公以色列的囝但的名，叫迄个城名但。迄个城起头名叫拿耶。30节，但个人就为家己采迄个雕刻的像，摩西的孙，结孙的囝约拿单，甲伊的子孙做但的支派的祭司。直到迄地方的人拄着掠的日，上帝的厝伫示罗遐的日，但个人为家己采米迦所做雕刻的像，愿上帝使听通伊的话的人来受上帝的祝福。这时圣歌队要学落的诗歌，伊若好调。煞只牧师今仔要讲的题目，主理宗教的但支派。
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你有清楚听见上帝对你的呼召也无？感谢主吼，圣乐队吼，甲长老旁边说有，这是对信仰的选择来讲，咱若是清楚，迄是稳定的代志。所以伫上帝分别最圣的日，咱来到伊的面前来回应伊的呼召，也愿咱的性命伫伊的启造的内面，咱会当活出甲即个呼召3倍的稳定。咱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阮会当来到伫你的面前来亲近你，是你对阮性命的宽容。救赎甲疼痛，求你也搁一遍用你的圣神甲你的话语帮助你的百姓。愿你今仔日伫固定教会内面，你的名得到称赞甲荣光。愿你用你的话启造你的教会，同心祈祷是伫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叔叔已经要来到伫结论啦吼。我有讲伫第17章开始吼，咱看到苏书记另外一款的结果吼，另外一个结构吼。头前拢是苏书的时候有一个循环吼，就是百姓搁惊上帝看做歹的代志。但是伫17章到上落尾21章的时候，另外一个结构吼，你就会记哩一件代志。迄当时以色列无有王，所以好了，我先跟你们讲，因为大家一直在敲碗启示录哈，11月的第1周哈，大概就是我们4世纪的结论了啦吼。但是对于今仔日一直到上落尾的一章吼，你拢会听见我一直重复一件事情，叫做迄当时以色列无有王。所以真做咱教会咧读士书记真重要的一个提醒。伫咱的中间，伫咱教会内面，我们有没有王？兄弟姊妹，伫教会内面有王无？哈？在宗教信仰里的政治正确的回应应该是，我们当然是有王啊，知道吗？但是教会爱敬信的是虾米人？咱尊伊最大最王，这就是咱一直爱敬信甲反省的。今仔日圣歌对学乐是一个谦卑，嘛是一个提醒。我要注心听点我的名。你若用心，就爱应答。王呼召你了吗？你有用心无？你有用听来应答伊也无？这是咱要做伙来看今仔日的经章因为我在接任古亭教会的牧师之后我试着把下晡华语礼拜用逐章逐卷的方式搬来到伫咱台语上午的礼拜毋忙即款的方式会当帮助教会帮助若是还未读过一遍圣经的兄弟姊妹至少会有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念对遮咱嘛会当做伙来反省甲思考上帝的话语伫即个时代对咱怎样来讲话
所以一开始吼，因为我们的经文是对18章的27节开始吼，所以第1节到第26节吼，我就无提出来啊，主张主节来讲起吼。毋过你若会当现手头的圣经，也是讲礼拜了后吼，后礼拜你会当伫家己的灵修内面吼，佮转来看第18章吼。共款第18章的第1节，它的起手式就是安怎？迄时以色列中无王吼，啊，毋过第18章伊要特别处理一个支派的问题，叫做倒一个支派？你们知道雅各以色列吼有12个囝对吧？其中一个囝的名叫做啥？好，我们就是彼此复习一下吼，因为其实吼，若是讲起伫教会传统来讲吼，我们大部分大家就会去讲起到倒一个支派的犹大嘛，对吧？不然就顶多以法莲，对吧？好，大家较熟悉。你有在圣经里面记得拿弗他利这个支派的故事吗？然后想说拿弗他利是12个囝的其中一个，安尼吼，好，拿弗他利吼也是有一点点小小的荣耀感过啦，因为毕竟耶稣的故乡吼，拿撒勒是伫倒一个属地，你敢知？就是拿弗他利。呵，插出去，转来。所以第18章吼，咱会看到但这个支派的人，抑搁安怎？抑搁咧找地来起做因的家园吼。你若会记得吼，上帝吼以色列百姓的一个呼召是讲，恁着爱入去倒位？迦南地吼，因他们从哪边进入吼？约旦河东边吼。往左转吼，切进去吼。以色列人吼是对这个所在入去迦南地吼，迦南地啊，进入那个点吼，差不多是古城的耶利哥啦吼。啊，所以他们从那个点进去之后，往西边吼就要那个什么南北两地吼，然后往西边吼去发展。但支派吼是有较挖紧倒位，等者我会互恁看一个地图吼。啊，毋过你会当会记哩吼，迄时以色列无王吼，无王意味着一件事，就是各支派有没有族长？但有族长，有吧？因为毕竟副家长式的一个带领吼，但是因敢无族长？你没有族长，你要安怎带领自己的支派去推地嘞？怎么去拿下那个地方？你总不会叫你哥哥或弟弟来帮你打地吧？对不？所以，难道没有王吗？难道没有族长吗？但是这个是史书记的作者讲，迄时以色列无王吼，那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吼。其实，规个整个的民族嘛，无有共同的领袖吧？是也没有吧？因为大家就是各自怎么样，各自发展。这个期间吼，会发展是安尼，其实也是能够理解吼，因为大家拢有家己爱去努力的目的啊，爱去摕落来的所在。所以这个阶段，如果用中文的白话文来表达吼，我会说吼，这个时候的以色列是兄弟爬山怎么样？各自努力的时期吼，这个时期是安尼吼，所以敢若有但这个支派抑个安尼。抑个咧努力找地吼，啊，所以伫即个族群即个支派内面吼，发生一件代志吼。伫但族人吼，因要去到伫以法莲山区吼，是安尼。上面吼，右下角那个是死海吼，中间的那一条蓝色吼，就是那个约旦河，在更上面就是加利利湖吼。但支派伫倒位？因应该分到的所在是伫遮，他们要分到的土地应该要在这里吼。啊，所以因的北边吼，就是临近他们的吼是谁？以法莲吼，这个是以法莲山地，好不好？
犹大伫倒位有家，吼啊边仔有便雅悯支派吼，所以你就会当回想起来吼，参孙是哪一个支派的？但支派，所以迄当时伊甲非利士人吼，他们是海上民族进入到陆地哦，所以他们坐落的地方就是现在加沙走廊这一块，哦，所有的战争吼跟非利士人战争都在这里，所以你也让知影讲那个犹大支派吼，甲非利士的战争吼，差不多到大比王的时阵吼，才慢慢把那个欺压他们那个势力才压制下来吼。啊，你对这吼去回想参孙哦。参孙伊所发生的代志吼，就是伫甲非利士人伫即个所在来发生的吼。啊，伫顶礼拜的经节内面，米迦的祭司有会记哩无？米迦的祭司，啊，伊是住倒位？好，伊是住以法莲山区即个所在吼，所以。但族人吼，因去到以法莲山区，看到米迦的祭司，就是迄个利未人吼，啊中间吼过程我就不赘述了。伊意思是讲，哇，看到一个祭司吼，伫即个米迦因的厝吼，所以就要甲伊叫过来吼，甲伊讲，你要做一家的祭司好，还是要做一个支派的祭司好？他们看到那个祭司吼，在人家家中当干嘛？当专职祭司吼啊，这个但族人心想说哇，所以可以自己私聘那个什么神职人员就对了哈。譬如讲领导啊，要请一个牧师吼去带领导啊，节干嘛安怎，帮你出入祝福，举手祷告吼，啊，伫遮就家己伫厝里安怎，自己盖礼拜堂啊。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吼，所以这个祭司吼，利未人按照人的个性吼，伊受到这但支派的人邀请吼，讲要来做阮这个整个支派的祭司啊无吼，伊就讲安怎？好，这么好的利益，对不对？按照人的性情吼，当然是选力会较大的吼。我会当讲吼，这个祭司吼。米迦的这个祭司利未人吼，伊是一个无忠心信用的祭司，他是一个没有忠心信仰的祭司吼。我们就是自己当牧师也不好意思这样批评人家，但是就是你知道，在这个经文的脉络里面吼，你还真的不得不这样讲，你这个没有羞耻感的神职人员这样子吼，倒位好倒位去。伊毋是袂记你家己的身份甲职分，兄弟姊妹，你爱小心。伊毋是袂记你家己的职分甲身份，伊是无地义。他不是不记得他有身份跟职分，他是不在意。你登去看参孙，其实参孙知不知道自己的身份？他是拿西尔人。伊的困难是因为伊的身份所得到上帝的恩赐，但是伊无地义这个身份，所以你从他们整个但支派吼，所伫史书记所展现出来吼，作者所写落来，你会当看到，哎，诚做咱教会吼，咱家己的反省甲提醒吼，但是。反正对遮的神职人员吼，不管是参孙本身也好，也是这个祭司吼利未人的本身也好，咱会当看到，这个时间以色列人的信用已经无搁再像因的祖先对上帝遐尼啊忠心吗？敢毋是咧？敢毋是咧？这个时候的以色列，我们已经看到，他们不再跟他们的祖先一样。对上帝那么忠心吼，所以这但的支派人吼，伫这个时间咧找地吼，要住落来，长治久安吼。啊，毋过看起来应该是不是很顺利吼，所以拄着这个米迦的祭司吼，就问讲，阮头前的路安怎吼？啊，无拍算，这个祭司就讲，恁头前的路真平安呐。他们就这样一路去了吼，祭司就赶紧。救吼，好，这个米迦的祭司就给他们救吼，就一路往北，你知道，一路向北。那一首流行歌叫什么？一路往北，一路向北。好，
一路好走，所以他们就一路向北。好，瓦等但支派分类交，好，这膝盖就好了啊，一路向北，所以那首歌就要出来。到底讲好上北边吼，应许之地的上北边吼，就是伫这个所在。啊，恁大概吼有这个概念就好啊。啊，毋过这个概念吼至关重要。最遐日记们问我讲，牧师想要拿下一卷吼，要选以启示录吼，啊，我就一直不断的讲吼，啊，其实启示录吼，你如果去把所有的12支派吼，在不同的经节把它拿出来对照吼，你也发现消失的支派啊。好，反正就是我一直复习啦，虽然就是一直破梗吼，啊，这是有原因的，所以对史书记，你得当看见。经历长达吼这么几百年、几千年吼，是安怎上落尾伫上帝应允内面，但支派被消失啊。好，往下走。所以呢，因对北边去看吼，你得让。因的理由是讲，因找到迄个所在，迄个所在伫打了，就是我考起来迄个的所在较北边吼，迄个城的名本地叫做拉邑吼，叫做拉邑吼，伫较北边的所在吼。伫经文的描写内面，但人看到这个所在，安怎真欢喜？因为那个地方可安居，无虑、无争端、无争夺，好不好啊？哈，长治久安的什么天选之地，要摕落来无？当然要啊！拜托的，甲因头前一开始应允的所在，这个受薰陶因的这个所在，安怎？吼，很辛苦呢。你内忧外患的，有无？外患的几乎第一线，那个地方几乎临近非利士人第一线呢。结果要死嘛，不是死。便雅悯，因为便雅悯在我的后面，我前面是谁？是非利士。我这个地方你要维持生活生计吼，就港口的吼，差不多甲咱台湾吼的处境差不多吼。你若面对一个较歹的厝边吼，你一个敢毋得安怎武装自己啊？有够辛苦诶，当然是要选牛奶与蜜，那个才是真的牛奶与蜜的地方。好，遐无人伫遐咧冤家啊，根本就是世外桃源。孔子跟那个孔子的世外桃源，孙中山的世界大同就是那个地方了，不是吗？大家都无咧冤家嘛。但是你对这点吼，会当看到但支派的遮的人的个性吼，甲参孙其实差不多吼。我用一个语言来讲吼，那是伫打篮球的时阵吼。反正台湾没关系，我们就这样讲。塞尔提克的那个泰坦人吼，每次都只能打顺风球而已。迄就是迄球队吼，拍球那是真顺吼，他才会有好的发挥吼。打顺风球，柿子挑软的吃。啊，无想要用伤侪气力，特别得到安怎物件，那种坐享其成的心态吼。无想要挖克家己要捡现场，要捡便的啦，要捡便的，佮讲较歹听，不讲武德啊。因为遐个人安怎与世无争，拍因是拄啊好尔，不讲武德。但支派拍600个人吼，去捡现成的。我甲你讲，毋敢若是土地，因要捡便的，连祭司甲宗教的信用，因拢要捡安怎？要捡便的，因捡啥物人的？米家的祭司啊，因厝内的祭司，所以对迄个祭司讲，你是要做一家的祭司好，还是做阮规个支派的祭司好？连这也要捡现便的就对啊。所以对家恁就会让知，我的主题讲自立宗教的但支派吼。对以色列来讲吼，我这一句主题吼，基本上也是下了一个我的评论吼，其实是也嘛是真抽残，但是我认为也是很实际吼。但是教会啊，兄弟姐妹啊，你们读到一个牧师这样为以色列支派下标题，你心内敢袂着惊？以色列百姓。敢毋是，敢若会当有一个王，叫做上帝那定。但是对基甸这个史书开始，
一直到现在，咱一直看到这个受上帝拣选的百姓，一直咧创啥？一直咧建立家己的宗教。这敢无值得教会警醒咧？建立宗教的蛋是安怎？他们会一路走好走满。我跟你们说啦，简单来讲，他们觉得自己的判断很好，而且一路顺风，一路顺风啊！这不是甲人的人性吼人性真共款。我若这件代志做了真顺，我就感觉是安怎？神明也是上帝安怎？祝福啊！敢毋是咧？这不就是人性？所以你做代志顺无，你的心情欢喜无，真做你家己的信仰甲上帝。这就是以色列蛋的鸡排，展现互咱的提醒。我们在面对我们的人生，我们不是看一路顺风就是好的决定吗？不是吗？拄着歹的代志，咱得安怎感受到？哇，上帝无听咱，咱就认为这个宗教安怎，这个信仰安怎无路用。让但支派可以做出这个决定的，而且他们认为非常的好，就是因为一路顺风啊。因安尼做对结果来看是一路顺畅，因为嘛无有任何人感觉倒位有问题，因为顺着感觉走，本地都无啥物问题，这个就是人性。但是问题伫倒位？问题在伫因嘛知影，因这款的一路顺风的人性吼，需要宗教的背书啊，所以因有一个啥？米迦的这事来背书吼。讽刺的是，伫今仔日的经济内面的落尾吼。你会当看到，这个祭司伊的背景是啥？头前拢无甲咱讲咧。第17章的时阵无讲吼，第18章的一开始嘛无讲。伫第18章的后壁，伊讲起到这个祭司利未人是啥物人的背景啊？是啥物背景？是什么背景？伊是摩西的孙呢。来看一下吼。他老爸的名字被记在上面。摩西的孙吉顺的囝用拿单，甲伊的囝孙最淡的鸡排的祭司。弟兄姐妹啊，你读到这，你会惊吓吗？你会惊不？你会不会怕？你如果不会怕的话，那我建议你就去看一下中文和合本，台语和日本你可能感觉不出来那个力道，这是什么意思？这很讽刺哎！讽刺的是，大宴这个鸡排邀请去做因的祭司的这个人，伊是摩西的孙。摩西是什么？摩西是谁？兄弟姐妹，摩西是谁？对不起，我说他是什么？我刚刚有修正。摩西是什么人？哈？是以色列人出埃及。你这个是讲到伊的工作，我去讲较深的。摩西是会当讲是上帝的朋友啊，是不是？上帝看摩西做啥？朋友，所以有旧约圣经里面有一段经文讲：哎呀，上帝看摩西啊。甲伊的关系吼，想要甲伊家己心内迄个伊是上帝，上帝想要甲伊心内计划安怎？甲摩西分享，那个是跟至好的朋友分享的。摩西甲上帝关系是这么亲密的，煞不怕生，伊的孙安怎？那个是我阿公的朋友，又不是我朋友，是这样吗？兄弟姊妹，你敢会着惊？摩西他不是只是一家公司的 CEO 他所做的事情是上帝的呼召，以自行伫上帝的内面改变这个世界救恩的历史。不过伊的孙为着利益去帮助政治的力量来背书啊。
政治的力量吼，其实很广义啊。通常我若是伫咧讲起着圣经政治的力量吼，你也不用就是直接你不做他想啊，基本上就是这些支派啊、地方人士，因为你袂当想讲以色列12个囝吼拢是好人，你敢知？中间嘛有做罗马的，敢毋是？你们想说牧师你怎么讲？不过我是讲实在啊，你对读书记来看，不是有几个支派的前面的做法到后来拿罗马，敢毋是安尼嘛？教会你敢会安尼？你敢会发展到后来，你做代志、讲话、处理代志拿罗马？讽刺的是摩西的孙，为着利益去做这款代志，上落尾帮咱遮个地方的势力吼，甲遮个支派安怎创设家己的宗教？伊毋干那无注意家己的身份，佮放弃，佮背叛因祖先阳光的积分啊！迄是阿公的，因为他是用孙子，你知道吗？第几代尔？兄弟姊妹第几代？第3代尔定，背叛因阿公、因祖先阳光的积分啊！摩西甲伊孙仔的差别吼，你会当看到以色列人堕落的速度之快，3代若定，因创着即个宗教吼，甲什么人平大？今仔日上落尾一句话31节讲上帝的厝吼，那就是会幕吼。上帝的厝伫示罗遐个日，但个人为家己在米甲所做雕刻的像，嘛偌济日，这句话偌严重。这一群人，我下这个标题应该不为过啦吼，自立宗教的但支派吼，伫倒位采偶像。就伫这个所在采偶像，这个偶像吼，我跟你讲，它真的是长长久久啊，历久弥新吼。这个时间吼是苏记的时吼，佮过无偌久吼，差不多100当了后吼，以色列人建国了嘛吼，因为有大卫王朝啊，前面第一代扫罗吼建立王国之后，没过2任而已。没有2任哈，还好我们台湾现在大家在努力下哈，我们维持我们这个民主制度，我们现在选到第几次的民选总统了？第几任了？啊？人诶，以色列2任而已哈，后来的安怎南北分裂2国哈，北边的这个以色列国家哈，第一任国王耶罗波安一世哈，就伫倒位采偶像，甲南部的耶路撒冷平大，就伫但这个所在，就是这个所在。耶罗波安一世就伫遐继续采米甲所雕刻的像，以弗得，佮有其他的像，伫遐敬拜耶和华上帝，甲上帝平大，甲上帝平大。可以讲起这段落，这里没有反应，歹势。好，这个段落，互咱看到，但支派在走这边族人吼，因为我顶礼拜有讲吼，你很难说整个但支派是完整的迁移吼，因为有一部分犹原留底伫。留在应许之地吼啊，大部分的人吼往北边迁吼，所以它就变成2个位置安尼吼。那到底谁才是但支派？哦，天哪，有够像一中各表的，对不对？大家都说我才是但支派啊。好，这个段落，互咱看到吼，但的这个族群内面吼，无有王，所有王的。所谓的王的概念，我顶过有讲过，无有人带领伊，所以因做决定的方式，就是代志经简单的做，这是人性。咱嘛看到，这个利未人祭司，伊无有信用，但是伊照人的性情来做选择，就是有利益的所在去。
无有王，无有领袖，无有方向的蛋人吼，会不会做出决定？会啊！你们刚刚看我这样说，因就是会做决定。所以因安怎做决定？无有王，无有领袖，无有方向的蛋人，最后是照自己作为人的性情在做决定，是吧？啊，讲直白一点的直觉，有些人说啊，我照我的直觉做决定；有些人说啊，我照我的理性做判断。吼，总是拢是家己啦。你是理性出发，你是感性出发，拢是家己啊，无上帝。对17章开始，你有看到上帝伫遮无？差不多在参孙的时候，吼，你已经可以看会有到参孙，看袂到士师。第17章了后，什么拢无，连上帝嘛无，是一个去上帝化的选民。吼，你讲，因照家己人的性情行出这条路 ，ending 就互咱看到，结论就是。自立为王，照人的性情所行出来迄条路吼，最后你就是王啊，因为你上大，人上大。你说啊，人不就都是要照着自己的性情在做事？是啦，士师记互咱看到是对照。那是人无抵上帝，自然袂去遵守上帝的律法。上帝的律法对以色列百姓的要求是啥？那照我的话来讲，我讲凡事照起纲来行。上帝颁布给以色列人的律法，如果你要我用一句话来表达它，我会说：上帝要求以色列百姓凡事照起纲来行。这是最无趣的工作，这是最你好像看不到什么，看不到发展的一件事情。但是发展是伫上帝手头啦，不是伫你所做的工啊。这是人性里面最难对付的。照起工会当得到什么好处？兄弟姊妹，逐日祈祷、读圣经的话，亲近上帝，有什么好处？有什么好处？大家又不认识你的信仰，这不就是最难的地方吗？但是你若逐工照起工面对上帝，最起码上起码，你的性命是谦卑伫上帝的面前。你若要讲牧师啊，这有什么好处？人若是谦卑伫上帝的面前，你会被上帝看在眼里啊，不是吗？顶礼拜伫亚瓦礼拜主题吼，我下了一个主题叫做超人敬虔吼。那伫讲的平日经历内面吼，当讲将这个讲道的内容吼整理成周报封面吼，若无参加的人，你会当参考吼。我伫暗时的培灵会吼有分享到，伫教会内面的服侍吼，其实你说他有多伟大，兄弟姊妹，教会的服侍有没有很伟大？那无有上帝，也不怎么样。无有上帝伫甲咱同在的敬拜又怎么样？无有上帝伫遮的学乐，那又怎么样？那又怎么样？伫教会的服侍是将咱甲众人放伫上帝的面前，做伙来成长，做伙来练习，做伙来操练，面对人的性情。面对人性的时刻，面对家己甲别人的关系，但是是伫上帝面前吼。你会当对士师记遮的士师，因的带领、因的信用，来做家己甲信用群体教会的反省。咱敢是参孙，看家己，但是无看这份。咱敢是弹族人，代志要经顷刻的来做。歹势，顷刻是。就是简现成那种轻松的意思嘛 ？OK， 好，代志经顷刻的做，还是你是几点？真拍拼服侍，但无拍算内面是要家己做王。咱伫咧服侍中，
要有谦卑的心，因为咱是受上帝管教的、甲训练的。若毋是安尼，咱嘛敢若是咧起做家己的宗教信仰那点。兄弟姊妹，以色列中没有王，顺性而发，顺势而为，一路顺风，一路向北。这不就是大家想要的人生吗？最好来一个宗教背书好了。但是我要鼓励提醒教会，我不是叫大家或是邀请大家事情挑难的做，是咧你要有信用的眼光，你要有上帝伫你的生活甲生命的内面去判断、去选择你所要操练的生命是安怎，不是只是照你自己的感觉。那安尼哦，我们即便在教会这个场地，咱嘛甲叔叔给共款，个人照家己目睭看做对的去做哪点，有错吗？没有错，但是没有王在我们的当中。愿上帝帮咱提醒咱加做教会的信仰，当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谦卑伫你的面前，阮要甲你讲，阮需要你。主，阮需要你的话语，主，阮需要你的信心，主，阮需要你伫阮的中间。若无，阮就无算啥物。主，阮无想要家己做王，因为阮知上落尾是死路一条而已。求你叫醒你的教会，提醒你的百姓。阮要搁活的是，阮珍惜，阮会当敬拜你的事。阮珍惜，阮大家自己斗阵诚做教会是，阮互相谦卑，互相服侍，互相提醒，做伙成长。求你保守你的教会，一直到你过来的日。当心感谢祈祷，伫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时，咱要用使徒圣经来回应上帝恩典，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甲全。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现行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场彼拉多仍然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边，伊要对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共对圣堂的上头，罪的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回应诗178首，求主用你圣神来充满我，请起立。求主用圣神来充满我心，求主用你圣神来充满我心，求主用你圣神来充满我心，求主用你圣神来充满我心，在我真情感受你为了的主爱，求主你领在我心内，叫我真情感受你为了的主爱，求主你领从我心内，求主用你圣神来赐福，求主用你圣神来赐福，求主用你圣神来赐福，求主你圣神来赐福，让我真情享受你喜乐的感动，世界天是心可爱，让我真情享受你最亮的主爱，世界天是心可爱。
请坐。咱来用奉献来感谢上帝的恩典。请起立。全能的上主，阮感谢你，互阮有教业，随时拢有你的恩典，有你的平安。伫阮有需要的时，会当得到你的安慰，嘛互阮有一个敬虔的心，互相帮衬，诚做你的囝儿，同齐来敬拜你，学乐你。这是阮要来献上一寡真quyền互你，嘛献上阮家己，求你甲阮同行。假使阮谦卑服侍，互阮全心尽心，一世人跟对你。这祈祷拢是为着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请坐。报告，今仔有新朋友无？咱即时咱来用平安礼来互相请安。地位，请坐。来听你，我眼睛在听心来听你，我主爱我眼睛在听。请坐。咱献开咱的周报、消息报告这页，咱即时要用本周的金句做伙来读。四书记18章第1节，台语念一遍。
华语念一遍。好，请。迄时以色列中无王，迄时但的人会支派找地作业，通徛起，因为到迄日，伫以色列的支派中，因耶和华得着业。士师记18章那时以色列中没有王，但的支派还在密地居住，因为直到那日，他们还没有在以色列支派中抽签得地为业。士师记18章第1节。消息报告：下主日11点半离小会。小会仪式要召开小会，请小会员备办心准备参加。下主日也要举行咱圣礼典，请兄弟备办心。第2点，秋季教会要甲神学院合作，要邀请曾宗盛老师要开设旧约中的信用性命的故事、路德记，甲约拿书课程呢，咱家己会当看你下面。咱每周下礼拜3是咧歹势，隔周伫隔周礼拜3，然后呢7点10分甲9点10分。日期呢，咱是10月15要第1遍的开始。那隔周的以下就一直往下有5遍那欢迎咱家己来报名参加。那买当用 QR code 来报名，费用1000块，你若要申请学分，另外还要缴600块，这个是有算在学分里面的青少年有想要参加，那我们都在公布栏登记报名。第3点。淡水上长老纪念奖学金要开始申请，咱若是同学，你若有要申请，内容呢一些资料不清楚，咱会当看公布栏，咱嘛会当找干事来问，要登记，请你准备你的成绩，然后提出申请。第4点，真平安福音分享，教育组你安排伫10月19礼拜后11点半，成林主日学真平安的福音分享，咱邀请咱福音的歌手史英英老师来本会来分享。咱望咱大家兄弟都会当留来参加。你也嘛会当邀请咱的好朋友、亲友做伙来见证上帝听。领受以基督来的真平安。第5点，教会10月起，咱要搁开始有一个新的团契，聚会时间呢，拢固定伫隔周的周2晚上7点半到9点，咱要以赖的群组来聚会。本季咱要有。11月7第1遍开始，咱欢迎咱大家会当参加，咱会当扫 QR code，QR code 呢，你就可以在群组里面，然后可以听到这一次的好的分享。10月庆生，10月受请呢，名单伫下面。你若是无登记着，你会当随时甲干事办公室办事来登记。小等咱要举行庆生会，补充报告团契，妇女团契甲少年团契要做伙安排，秋季1日游，定的时间是10月23拜4，要去新竹一天的佚佗分享交流，请费用1000块。咱若有要报名的兄弟，咱会当伫公布栏登记。以上公道甲庆生会，咱交予柯牧师来主持。好，
好，我伫遮来补充报告吼，那个秋季神学班吼，其实是早就已经开始了吼，总共7次吼，咱的干事吼真贴心吼的，甲已经发生过日期摕掉吼，所以还阁有5摆吼，你不用担心吼，5次其实对你来讲也是划算的啦吼，所以你若是愿意阁想要阁参加吼，会当扫 QR code 来听老师来教学安尼吼，有另外第5点吼，时刻团契吼，这是教会前2个月开始咧筹备的吼，即马干部甲同工拢已经稳定吼，这是一个新的团契。你们知影想要会有这个团契？知道为什么吗？你们知道古亭教会之前有华语礼拜吗？有。你们知道现在华语礼拜在什么时候聚会吗？好，至少有回答线上吼。那这是教会无用的一个策略啦吼。因为咱教会这2档以来有一寡变动吼。那原本我本来是想要直接取消啦，但是我认为徛伫教会久长的发展来讲吼，我选了一个进可攻退可守的方式吼，所以我就采疫情的做法吼，我周间的时阵吼，甲一寡同工做伙来摄影吼，然后把它制作成周间就制作好影片吼，所以就是一样12点半吼会线上播放所有伫各年龄层吼的团契内面吼，这个年龄层这个时刻团契吼嘛欢迎是本会的兄弟姊妹吼，你拢会当需要一个团契时间吼，那不受限于地理环境吼，你就可以线上加入吼来参与吼，这个同工嘛是咧学习吼，怎样来服侍咱的兄弟姊妹吼，这是咱这月份的改变甲调整吼，这2档我相信到1到明年吼，咱教会要重新建立跟找到我们自己要往前走的方向跟方式，嘛邀请兄弟姊妹伫平安的内面来为教会来守望代祷吼。好咱这时咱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献上感谢，因为阮的性命时时刻刻是甲你同在，因为你也时时刻刻甲阮放伫你的心中。阮要为着教会来仰望你的保守甲大名，恳求你，毋敢若是伫阮的日子内面，将你的国、你的义放伫阮的内面，也帮助阮有气力来面对阮的生活顶面各种的挑战。特别伫阮的工作内面，我们会遇到价值的征战。主啊，求你看阮的内心，较赢阮所做的。求你也帮助扶持坚固你的百姓，在这么困难的当中，仍然能够走一条义的道路。主，阮也求你顾守阮伫人际关系，甲各种的亲子关系、夫妻关系等等这些事情上面，主啊，关系实在是困难，因为每一个人的个性都无同款。但是恳求你，互阮有平安的心来认捌人，认捌家己，也对人的认捌，互阮认捌上帝。主，恳求你怜悯帮助阮。也若是伫阮甲人的关系内面有无拄好、有冲突、有讲话伤着人的所在，主啊，求你怜悯赦免阮，也求你互阮有一个谦卑的心，愿意甲人和好。这个和好是伫上帝的面前的，主，阮相信，阮也知这是你欢喜的代志，所以求你互阮有一个和谐的关系。也为着阮的国家、阮的土地、阮受灾难、受各种困扰的人民，求主你的怜悯甲看顾。特别是现在天灾人祸，
所影响的华人，主啊，感谢你，互阮台湾人有慈悲善良的心，但求你也帮助阮的政府，也有智慧甲管理的能力，互阮将你所赏赐阮的土地照顾好。也为着阮教会中间侪心心灵欠安的兄弟，求你的医治、怜悯、扶持甲安慰。主，阮感谢你，因为阮众人诚心的祈祷摆咧伫你的面前，是你所欢喜甲接纳的，也愿永远归伫你，平安归伫阮。同心祈祷是伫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那个可以让我补充那个庆生会吗？我忘记了。好，那我们来为蔡碧阳的羊写错，我们来为10月份的寿星来祝福。祝福完之后，我们再来唱颂荣。啊，请寿星来到前面。哎，嘉贝长老，你是代表呢？修峰兄今天有来吗？没有。佩岑啊，纯梅记，好，春梅姐，好了，我要站下去，不然你们都过了。好，恩典的时刻，让大家为你们的生日献上感谢。进城吗？静心，你生日啦！赶快来跟阿公阿嬷一起过生日。好，来啊！啊！好，还有没有我没有念到的呢？慧慈姐姐不在哈，好中奖，好，来，咱这位来唱生日快乐，来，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 ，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God bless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生日快乐哈！来，那这一次跟以往不一样，就从左边开始。你要不要？虽然啊，今年外口有啥物风啊、雨啊、地动啊、土石流啊，搁有飞弹，这天灾人祸拢无断哦。毋过真感谢上帝，甲咱放伫有溪水的草埔，互咱做安稳，搁平安过一年。尤其伫咧古亭咱日常的生活，拢时时有牧师甲咱教导，甲咱提醒，搁有兄弟姊妹，咱互相鼓励，互相的温暖，甲成长，希望会当一直继续落去。咱大家做伙成长，嘛做伙变老。好，谢谢。头一遍伫咧教会过生日，感觉足欢喜的。多谢大家的祝福，谢谢。谢谢大家，我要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他4岁了，耶！感谢主。那我来替我的小寿星讲话好了。我们2个是同天生日呀！是感谢上帝，真正其实10月第1礼拜就丢毒要来暗时卖来，其实真歹势，就是会歹势啦，歹势徛咧大家面前，但是真感谢上帝，互我会当搁伫古亭教会过生日。伫咱稳定的日子，上帝逐工拢咧引带，伫患难的日子，我想嘛有上帝会平安伫咱的中间，多谢大家。咱同心来祈祷，特别上帝，阮献上感谢，因为阮性命的日子拢是伫你的手的内面，所以阮知阮是有稳定的人，所以恳求你也祝福满满伫阮10月份的寿星的内面，互因有属天的智慧，保守因的脚所行的路是伫正你所欢喜的道路顶面，也透过因的性命来讲起着，这个世界讲起着主你的
疼痛，你的救赎的故事，愿因的性命所发出来的光，归因光互你，愿平安归伫因，同心感谢祈祷，是伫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好，上帝祝福受刑。咱即是做伙起立来唱咯，上尾时光，请起立。愿上主大人来，燃点你心内，主的行每时刻，甲你应同在。我主也更美就你。上主大人来，燃点你心内，主的听每时刻，甲你应同在。我主也更美就你耶主。款待你，主是心保守你对一生到永世代。要珍惜，因为呼召你的上帝听你；要认真，因为互你人生方向的上帝已经为你备办。道路，要注意，要专心行伫这条路的顶面，无互这个世界的价值、想法、人的性情影响你，行歪传，要谦卑，要敬虔，听候你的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角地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别倒，请咱听候音乐结束，再来起身。大家中秋节平安跟快乐哦！你若是要烘肉吼，要吃得开心，但是也要留意您的身体健康啊。好，好，上帝祝福大家。